稍微等一下，不好意思，各位稍微再等一下啊。OK，现在录制已经开始了啊。OK，我们重新来一下。今晚这个直播互动这个主题呢，就是看到右下角这里有一个这个基础理解这个小调查，就是发现很多人对这个萃取效率的理解是有困难的。那么呢，我们可以比较直观参考的一个东西呢，就是左边这个梯形的瀑布。梯形瀑布呢，就是有一个问题嘛，就是刚刚我看到大家也有回答了啊，就是为什么会这个水从高处往低处流呢？因为有重力啊。那么重力它是怎么样对这个水产生作用的呢？就是所有的物质啊，它要运动，它都是需要能量的。那么它这个能量是怎么来的呢？就是重力首先是产生了对这些物质产生的一个力嘛，这个力会产生一个东西叫势能。当这个水它的位置是在高处的时候，它的势能呢就比它在低处的时候要低。首先要明白这个东西啊，就是势能这个东西呢，它其实存在于我们方方面面的日常当中啊。米老板呢，米老板你好。然后存在着很多的方面呢，势能那个东西呢，在咖啡的萃取里面呢，也是发挥了非常重要的基础性作用。如果不能理解这一点的话呢，后面可能我开了很多这个稿件，可能都会跟不上，所以今天特地来跟大家提一下这个事情。为什么要特地拿这个梯形的这个瀑布来去做讲解呢？大家知道为什么吗？我这边顺手再去找一下这个要引用的东西啊，稍微等一下。大家可以先把自己的看法打在这个弹幕里面啊。打这个吧，高度差像粉床像粉床高度差就大家有没有学过？就是生物里面有一个概念呢，就是这个细胞的内外有这个浓度差。那个细胞内外有浓度差的时候会发生什么现象呢？就还记得吗？先从最基本的开始讲起吧就是有个东西叫渗透压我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有个东西叫渗透压。那么渗透压这个东西呢，就是物质会从渗透压高的那一方往低的那一方去渗嘛，这个就是化学上面的一个势能。更加具体一点呢，就是比如说这个细胞膜细胞膜的两侧，比如说我的这一边比如这一边是这个浓度很高的然后这一边呢是浓度很低的，细胞膜在中间然后就会发现这个浓度高的这一边的物质往低的那一边去跑。这个现象呢，其实就是跟咖啡的那个萃取是一样的，只不过咖啡的萃取的时候，它中间没有这个细胞膜没有这细胞膜隔开，所以它两边没有一个很清晰的一个分界线，没有这个分界线，但是呢，它中间有很多的这个物质在中间隔开咖啡的那个微观的这个结构它就像那个蜂巢一样，有很多那个小细胞，很多小细胞，我待会把那个图放出来。然后那个小细胞里面就充满了液体，这个就是我们咖啡萃取的时候发生的情况。那么这个咖啡颗粒里面那肯定是浓度比较高的物质都在里面，那外面都是新鲜的水。那么咖啡的颗粒最里面到外面，它的浓度差就会发生一个什么现象呢？就是物质会从内
往外去扩散，从内往外去扩散，慢慢的逐级扩散出去。这个过程呢，就会像我们现在屏幕上面看到的这个梯形瀑布它是会其实发生一样的事情只不过呢，这个我们看到这个瀑布这里呢，它是一个重力势能这个一级一级的往下面去释放这个能量。我们咖啡萃取的时候呢，它是一个化学的一个浓度的一个势能的释放。这里呢，我就把这个我之前写过的专栏这个页面把它放出来把这个窗口采集调一下这个 OBS OK。看看这个页面能不能看到OK， 这里呢就是我之前写的这个专栏这个专栏呢，这个章节 1.2专栏叫这个江门联合大家能够在我的这个 B 站专栏里面找到的。然后呢，我的章节 1.2 这个部分呢，就是专门讲咖啡的结构。如果你能理解咖啡的这个结构呢，你就能理解在咖啡萃取的过程里面，它从内到外，它的这个化学的势能通过这个浓度梯度是在发生一个什么事情。文章里面呢，我的表述其实是比较复杂、比较繁琐的，所以看的会有点压力大家就看这个图就好了。大家如果有看明白了，有听明白了，可以在那个弹幕上打个1不明白的话，可以现在就提问就是我就怕大家不懂，所以特地是今晚就录这个直播的稿件我看到这个弹幕说河水会在干爽的纸张上扩散，一个逻辑对扩散物质的扩散，它本质上就是一个势能在释放。你就会看到那个扩散的时候呢，它那个颜色是由深到浅的。那咖啡里面其实发生的事情是一样的。对，蜂窝结构就是蜂窝结构水会往里渗透这是一方面，就是往里渗透是一方面水是一方面先往里面去渗透，然后呢，里面的那个物质呢又顺着这个水往外去扩散，它的两边的那个这个进程都是同时在发生的然后越到里面呢，这个咖啡颗粒越到它里面的那个内部呢，它就越缺水，但是它的物质又最多所以它的这个最里面的这些咖啡颗粒内部的那个液体，它获得的那个化学的势能是最高的所以呢，它就会一级一级往外去扩散。我们要先理解这个东西，然后我们最后再去讲滤杯。我看一下弹幕看一下弹幕大家有没有反应听懂的打个1听不懂的打个2。对遇水往外扩散对我先不着急今晚现在还比较早10:30，我看看有没有人没进来。我看到这个问题是另外的。我看到有个群友问这个因为前面在聊这个慢速滤杯聊到这个无限滤杯大家也可以顺便听到我这个说的东西之后呢，也可以讲讲自己的观点就是前面我在跟群友解释完这个流速跟效率的关系，然后就聊到这个无限滤杯。那么我就说呢，这个无限滤杯它的这个流速很低所以它的其实萃取效率是比较低的。那适合冲什么豆子嘞？
那我就说可能像云南的艳阳这种本身流速就非常快的豆子用一个流速慢一点的这个滤杯会比较好。那他就问云南艳阳为什么它这个豆子流速会快呢？有没有明白的这个朋友可以把你的这个观点打在这个弹幕里面其实答案就是在我屏幕上面的这个咖啡的细胞结构如果你看明白这个的话，刚刚这个问题你就懂了。结构疏松为什么结构疏松呢？云南的厌氧有什么特征对厌氧日晒处理法问题，细胞壁打得更开水更容易渗进去。对了，云南呢这个产地呢，它的海拔整体上都是比较低的海拔低的植物呢，它就会长得很快，长得很快呢。其实植物是这样子的，植物它里面的那个这些结构跟我们人一样就是长得越快它就越松脆，特别是像这种骨架的部分它那个纤维的结构，这些骨架部分它都是长得比较慢的。那你如果海拔低它整个作物的生长周期短的话，它就没有办法形成很结实的那种细胞的结构。它的每个细胞这种小房间这个小房间呢，它就会它这个墙壁比较薄弱，然后再发酵呢，那个细菌再进来吃掉一点这个咖啡颗粒的里面那些物质，它就更疏松了，那个水就更容易进去了，就像海绵一样我看一下看有没有补充一些问题跟观点有个观点看一下对不对？你说现在才10点半可以再多聊一会，多聊一会，我们再进行下一个解释的内容。我得到了一个新瓜的授权，这些就可以发 B 站，今晚好开心，又有瓜吃，又有这个直播可以聊日晒更疏松是不是因为湿水的问题这个问题很专业我可能也要问一下老师问一下木木老师。我自己的判断，我觉得日晒疏松跟这个跟它那个发酵是有关系的。就是我印象中，我不是很确定，印象中日晒的发酵比例一般会更高一点，但也不一定。有些日晒豆子它的质地还是很硬的它不一定日晒就更疏松这个我觉得还是不能太绝对。日晒豆子我也是遇到过一些很耐脆的，但是也有一些是因为日晒的话，它有时候如果温度控制的不好，它的发酵程度就会比较高。毛细毛细现象和浓度梯度呢，对，它是两个不同的现象。不过呢，它在咖啡萃取物质扩散溶解的这个过程里面呢，它是同时发生的，就是两个方向都同时在起作用。发酵产生的菌群对咖啡豆的结构产生的破坏，对这个细菌在里面开 party 嘛，它里面吃东西嘛，就到处拿东西吃嘛。和密度有关系吗？我这个问题我没看懂什么和密度有关系？密度和硬度是两个不同概念这个要分开理解。密度就是重量重量跟那个体积的相关关系有时候嗯，有时候我们会觉得那个密度高的豆子硬度也高啊，有这个现象，但其实它有可能会分开发生，就是有可能这个豆子的密度很高然后它的硬度并不高，这个是有可能的。
就是有些高海拔的豆子它长得慢，然后它物质储存的也多，所以呢它就有可能硬度跟密度都高啊，但这个是其实不一定的。如果它豆子物质含量高，它的密度就会高的，但它的硬度不一定高啊，这个跟它的那个处理法有很大的关系。处理法还有那个烘焙的风格都是会影响的啊。烘焙里面的话就是那个膨胀率啊，这个我特地是问过啊，烘焙师能不能单独去控制那个膨胀率去做豆子，这个是可以的啊。膨胀率，然后做出来，然后最终也会对这个熟豆的硬度啊产生影响，但是对它的密度其实是不会有太大的密度是会降低一点啊，但是它的怎么说呢？它对于那个硬度的影响相比来说没有那么大。嗯，OK，那么我看大家呢应该就大概能理解咖啡里面这个结构啊，这种蜂窝式的结构，跟那种物质的那个溶解扩散有一个梯级的这样一个现象啊，应该能理解了吧？所以在谈论这个我们冲煮咖啡、萃取咖啡的时候遇到的这个浓度差的时候呢，以前我会经常说浓度差，然后后来发现用浓度梯度这个词会比较精准一点啊，所以我们要先讲这个浓度梯度啊，聊明白了这个理解了这个浓度梯度之后呢，我们才能去讲滤杯它的流速啊对萃取效率的一个影响。现在是10:36啊，我看看有没有群友没进来的。OK 啊，先不管了啊。OK，那我们接下面往下面讲啊，那我们再把今天的要讲的这个话题把它放大一点。就大家我们现在啊，我们再重新来看一下这个图啊，就是屏幕中心的这个图啊，这里呢是有一个思维的实验啊，就是假设有两个滤杯啊，然后它们都是非常类似的设计结构。那么这里呢，我再把这个题干再完善一点，就是我们假设这个滤杯啊，两个就都是用马赫啊，马赫两个都是马赫啊，然后呢，我们就给它两张不同的滤纸啊，一张滤纸的流速比较快，另外一个滤纸呢，就流速比较慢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对比测试的这两个滤杯呢，里面的那个粉量啊一样，然后我们给它注水这个粉水比也是一样，然后我们注水的这个速度啊，这个速率啊也是一样。比如说我们给它固定一个每秒6克，然后比如说15克的粉，然后冲1:15的水啊，速率也是固定6克每秒啊，这样子就也不分段啊，一次做完。那么你觉得哪一杯做出来啊？一个是滤纸流速快的，一个是滤纸流速慢的啊，你觉得哪一杯它的萃取效率比较高呢？注意我问的是萃取效率哦，当然如果你说萃取率的话，也是一个等效的回答，但是概念是不一样的。大家可以在这个弹幕里面抢答一下，看看这个时候你跟这个投票的这些人想法是不是一样？快的都是说快的，为什么是快的呢？为什么是流速快的那个萃取效率高呢？有个说感觉是慢的啊，为什么觉得是慢的呢？新鲜水萃取效率高啊，为什么呢？为什么呢？哎，
我觉得这个问题还是挺有趣的啊。谁认为粉水接触时间长啊，时间长了物质的析出更多啊？这句话本身是没有问题的。快的平流效率高啊，浓度差大啊，不断有新的浓度差不断有新的浓度差啊。这个词呢，我知道你的意思，但是这个用词呢可以再严谨一点啊。我们刚刚说用这个浓度梯度啊，会比较的严谨的。嗯，其实上面这个朋友呢，他说这个觉得慢的流速慢的这个萃取效率高啊，因为他的理由是这个水粉接触时间长啊，物质析出多。他这句话本身是没有错的啊，但是呢有个前提啊，可能没搞清楚我们前面说这个实验里面呢，我们是锁定了什么指标啊？锁定了第一个，我们锁定了粉量；第二个锁定什么？锁定了粉水比。是不是总的这个注水量是固定的呀？然后我们又锁定了什么呢？我们锁定了注水的速率。锁定了注水速率以后呢，那你跟前面连起来，看是不是注水的时间是一样的呀？我们两个滤杯虽然两杯的这个流速不一样，可是我们这两杯的这个注水的速率是不一样的。那注水的速率是一样的，所以两杯的这个注水的时间是一样的，它的流完的时间会有点差别。和豆子有密切关系啊，但是我们两杯都是用一样的豆子哦。看下，效率是溶质除以什么什么啊？我把这个公式我打在这个弹幕里面嘛，好吧？我们的这个萃取效率，它是等于最终的萃取率除以萃取的时间这个大家把这个计算的这个公式看一下。然后呢，我把我们这个实验呢，这个固定的那个参数我列下，固定粉量，然后还有粉水比，还有我们的注水的速率这等于什么呢？这等于也固定的注水时间。流速慢的浓度高，物质萃取慢，为什么流速慢的会浓度高呢？萃取物质萃取慢但是它的时间注水的时间是一样的那为什么它还会浓度高呢？这个逻辑上就有问题了吧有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工作有一个基本的逻辑关系我写给大家，大家自己理解一下。工作量跟工作效率的关系。注水速率对，注水速率等于每秒多少克这几个逻辑关系我打在弹幕里面大家可以先看一看。觉得没问题的打个一觉得有问题的打个二或者你直接把你的这个问题打上来
啊，觉得没问题啊。好，然后可能我直接从这个浓度梯度啊，直接跳到讲这个滤杯啊，哪个效率高？我觉得还是很抽象，我觉得还是大家可能现在就算理解了，也是理解的不是那么的扎实，可能是靠硬记的啊。那么呢，我们现在先缓一缓，我们再聊个别的，聊个别的。大家不着急啊，不着急，不要强迫自己记啊，因为我说的也有可能是错的，我也有可能说错的啊，大家自己要坚持自己独立判断啊。今天晚上我说的也有可能是骗大家的啊，大家自己判断。那么这里呢，我就再回头讲一个概念啊，就是我先问一下大家，大家平时应该都有洗过碗吧，或者洗衣服？那么大家觉得是用这个流水洗碗啊，流水洗衣服干净呢，还是用这个浸泡的方式洗的干净？这个浸泡一碗的泡一筐的这个水啊，去洗碗啊，泡一桶的这个水洗衣服，你觉得是流水干净呢，还是这个浸泡的洗的干净呢？流水啊，说流水为什么呢？为什么会觉得流水干净呢？就是大家都是有这个生活经验，可是这个生活经验跟我们其实跟我们冲咖啡啊，它原理是一样的，所以有时候就是有些东西我们生活里面的一些常识啊，我们分析一下，它是能够用起来的。嗯，流水有动能动能是什么呢？动能就是冲刷嘛，会带走这个放出来的这个脏污啊。它如果没带走的话会怎么样？就打个比方，我们今天有很多油的这个碗堆在这个洗碗槽里面，然后我们把这个水槽这个排水把它堵住啊。那么这个时候我们用这些水去洗碗会怎么样呢？重新附着，哎，对了，哎，重新附着。那我们如果是冲咖啡的时候一直用浸泡会怎么样？我们用一个浸泡的环境去冲咖啡，是不是就跟用这个堵死的这个水槽去洗碗是差不多的原理啊？大家能理解吗？那我们再展开，我们再想象一下，我们是把这个水槽刚刚是说堵死嘛？我现在就不堵死，我就堵一半，堵一半会怎么样？赌一半是不是就有点像我们换了一个慢速滤杯冲咖啡？能理解的朋友打个一，打个一，因为我看说因为效率要除以时间应该说效率的单位是有个时间分母的萃取率高未必效率高，哎，这个是对的，这句话是没问题的。嗯，就是后面的话，我会继续去介绍木木老师的冲煮课的内容嘛。然后其实虽然细节非常多如果是做笔记的话，内容会非常的庞大，所以呢要花很多时间去讲。但是可以跟大家讲的是呢，今天晚上这个直播互动这个内容虽然就是只有一个重点，就是讲这个浓度梯度跟这个萃取效率的这个关系，但是呢，其实这个内容呢是跟整个冲煮课我是上了4天4天都是整天满的是个整满天都是跟4天的内容是息息相关的非常核心的部分。所以呢，今晚这个互动直播这个录像呢，我会放到这个高级充电区就是不是便宜的那个充电，要贵的，因为这是非常核心的内容。我再讲点比较抽象的就是希望后面来参加互动的大家呢，都是尽量在这个直播互动这个环节来聊天就是后面如果你再看回放，可能没有这种交流的话，效果会差很多。然后呢，就是平时呢也可以多跟我聊。那么聊之前的话呢，就是
接下来的这些内容呢，也会像今天这样子就我会特别的去注重去强调一些比较抽象的概念，然后在这些抽象概念的里面排第一位的就是啥呢？就是这个效率的思维然后我把这个最核心的一句话，我现在打在弹幕里面，大家留意看一下。我们要做到一个什么事情呢？要树立一个思维的升级的目标就是从萃取率思维转换升级成萃取效率思维大家可以看看我打在那个弹幕里面的这几句话看大家看到什么？全赌会附着赌一半还是附着？对没错就是你不懂的话，就前面我讲那些，如果你不懂的话，你就多去做几次家务洗洗碗这个比如说或者像那个洗一下衣服就懂了。然后说把浓度梯度换成物质萃取效率会不会很好理解？这个不行这个是两个事情浓度梯度呢，它是一个现象，然后这个物质萃取的这个速率呢，它是一个特性。比如说我们烘焙的风格就会影响这个豆子的基础萃取那个效率，然后呢，我们冲煮的手段也会影响这个萃取效率，它是一个属性，它不是现象。浓度梯度它是一个现象，它是一个背景，它是一个条件它是两个不同的概念浓度梯度会造成物质萃取效率速率的变化，对，这个是没错的。OK， 大家如果看得到我上面打的这3句话的话，打个1大家只能去洗碗了反正每天你都要吃饭嘛，吃完饭你就要洗碗嘛，一边洗碗一边了解一下，去升级一下自己的这个思维就是我的判断呢，其实在比较专业的圈子里面呢，其实大部分的这些玩的比较厉害的这些大佬呢，他们已经很早开始，在很早很早以前，大概早到什么程度呢？至少是5-6年以前，他们就已经在开始把他们的整个冲煮的思维从这个萃取率的思维转向萃取效率的。萃取率的这个思维，它的来源是什么呢？其实就是70-80年代开始产生的他们是基于那个年代的背景总结产生的那一个东西叫做什么呢？叫做金杯框架。金杯框架的一个直接挂钩的一个产物呢，它就是萃取率的思维。对对，金杯的话，它本质上就是一个萃取率的思维。其实我们把那套思维，或者说他们涉及到的那些工作方法，我们把它摊开看，有一个非常明显的特征，就是他们提到的所有的指标，他们都是一个一维度的，就只有单一维度的这些指标。比如说他们会说粉量多少时间多少，水多少，然后就是浓度这个萃取率浓度跟萃取率好像已经是他们少有的那些不是一维的这些指标，但他们落在这个调整冲煮方面呢，他们就只会说你把这个粉量调一调，你把这个水量调一调，你把那个时间调，就是涉及到的这些控制的指标全部都是一维的。但是呢，从最近这几年观察下来，这些比较高端的圈子他们其实他们的思维已经是彻底转向是效率思维。效率思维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虽然我们还是会去考察我们出品咖啡的这个浓度跟这个萃取率，但是我们用来调节这个冲煮的
调节充足方案的那些指标已经是转向二维的一些二维的指标，二维的因素，比如说就是刚刚讲的这个萃取效率啊，这个萃取效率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二维指标。我们是要通过调整萃取效率啊，来去调整我们的这个出品啊，就是就是我前面提到的这个转换思维的其中一个表现啊，后面还会涉及到其他的一些指标啊，就后面大家跟着一起去听的时候就会了解到。就我再打个比方，嗯，就是以前的话，以前的金杯框架，以前的萃取率思维的那个年代，这个浓度跟萃取率呢，就是我们调整的一个终点，一个目标，就只要这个目标放进去就可以了。现在的萃取效率的思维的话呢，其实我们的整个工作的逻辑已经是变了，就是我们的调整的目标呢，可能已经是非常具体的感官方面的一些指向，然后呢，萃取率跟这个浓度可能会变成我们的一个调整用的这个指标，就是它已经从原先的一个目标变成一个指标了。问题是金杯也不一定好喝，对啊，这就是问题啊，这个就是问题啊。现在有很多的咖啡，它的好喝的对应的参数，它是落在那个金杯的这个中间那个框框以外的，这是非常常见的现象啊。所以金杯有很多的问题啊，今天先不展开来聊金杯有什么问题。金杯的框架还是很有用的，但是再用它来指导我们冲突就很有问题了。萃取率是结果，萃取效率是过程。嗯，这样理解也不太对，也不太对。金杯范围是大众最受欢迎的，你要看是你的调查的人群是怎么样。金杯的话呢，我个人我觉得啊，金杯的那个框里面呢，它的那个适口浓度范围就是1.15到1.4，这个浓度的区间还是没有失效的，还是对的。但是它那个建议的萃取率的那个区间啊，我觉得就可能有点问题了。觉得金杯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金杯的那个它这个数据的那个来源呢，它是以前的那个年代，然后调查那个人群，还有以前用的那些豆子都跟现在不太一样，所以呢，它那个数据的可以参考的可参考性其实是越来越有限了。觉得金杯是个非必要用，看你怎么用。金杯的框架还是有必要用的啊，就是有必要利用它的这个方式来工作，来给一个参考。比如说，如果你是店老板，那么你跟你的员工去沟通的时候，你就可以根据你这一杯喝到的那个表现，然后你给他一个非常的具体的指示，比如说让他把这个浓度把它这个萃取率调到多少，就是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用来提升团队工作效率的东西，但是你用它来指导每一杯的出品，就我觉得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它是一个本质上它是一个工作用的一个生产工具，只不过它是一个软性，它不是硬性的工具啊。我上面好像看到有个很奇怪的问题啊，就是说平底滤杯的平底滤杯其实现在也分快慢的，以前我们的那个刻板印象觉得平底都是很慢的，现在有很多那个平底滤杯是流速非常快的。刚刚洗完碗才来迟到了啊，没事没事，反正你也懂的啊。萃取率是公里数，萃取效率是时数，可以这么类比吧啊，不太一样，但也可以这么类比。出品非必要，团队工作里面呢，金杯框架是有必要的。就是你个人你自己冲咖啡给自己喝就没有必要，真的没有必要。一味追求金杯是本末倒置，对啊，就是没有理解它这个生产工具的那个用途跟范围嘛，就乱搞就这样呗，就觉得自己很牛逼，很国际化啊，这个里面有很多英文啊，就很洋气啊。
9宫格那个框架平时怎么用呢？就是它每个框里面会有对应的那个口感一个描述，那口感描述呢，大部分情况下还是能套的，至少不难喝有些豆子其实你也不好说。我这里直接再透一个底吧，就是课程里面会提到一个概念，就是那个萃取效率，萃取效率跟那个利用率的关系啊。就是现在有很多的研究呢，都说当我们能够把一个萃取的环境弄好以后，然后在一个很高的萃取率的环境之下呢，我们可以在一个非常高的萃取率下做出一个很好喝的咖啡，比如说可能做到24%，然后在我自己现在用的一些手冲的框架里面呢，我是可以做到很稳定的20到22这个区间是很好喝。但其实我们在日常里面，我们去探店，很多店呢，它只能做到18%都挺难的，很多是14到16，然后有些呢，它是确实能够做到高浓度，可是它就很难喝这个就是萃取效率跟利用率的那个关系。萃取效率高的话，我们能够给咖啡做到一个比较高的利用率，这个是嗯，我觉得从经营的角度来说非常重要就是像丽珍我们最爱的丽珍不是有句名言吗？很有意思，就是说那个你辛辛苦苦赚钱买的豆子你不榨干，你对得起自己的钱包吗？对吧？对得起农民吗？人家农民种这咖啡种这么辛苦，然后你冲出来这么浪费你想不要浪费，你就要学怎么把你的萃取效率去提高。原滤纸就很慢 Oreo 吗？原滤纸很慢Oreo 我没怎么用过。马赫就真的很快的呀，马赫我们给它测试那个萃取效率很高，我们那天一次测了5、6个，然后它是第二高的，最高是那个很奇葩的那个 Harvey 有一个平底，Harvey 有一个平底。Origami 呢，它其实它是旁露水有点多，其他方面还可以的。火山冲被骂了，老白简直是天才，白哥哥肯定是天才呀、老白做的3个滤杯我都超级喜欢，很好用。下平底慢也可以快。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也可以问现在是讲完了今晚的主题，现在是那个叫什么？现在是自由交流时间现在是我们这个节目呢，现在是叫做爆料头的碎碎念咖啡茶座写作咖啡茶座念做咖啡沙龙就是随便聊现在是自由活动时间匠心造马桶，哎，我的超人白师傅，好好先喝口水今晚喝的很嗨，讲的很嗨。有朋友说后面进来，前面没听到梯度这个东西呢，我们要先从那个势能开始理解这个我们画面左下角呢，这是一个梯形的一个瀑布这个水从高